另外我也要指出叶新田跟这个董总不断的在自己自打嘴巴。你看他一开始的时候，董总将办大集会反对政治人物渗透华教，这个本身就是有问题的。后来董总又说肯定大多数党员对华教的贡献，促马华追究协议共识，一方面又说马华的党员里面渗透了整个华教组织，一方面又肯定我们的马华在各基层里面的贡献。几十年来马华在各阶层里面参与华文教育都是比比皆是，从董事长到董事部到家教协会到赞助人，大部分都是马华基层领袖。所以你今天说我们马华政治人物渗透进入华教组织，这个完全是方向走掉的。我想说董总不要一直绘声绘影的说政治人物渗透了华教组织等等的，也不要将华文教育这个东西好像是董总自己本身的专利。我也要抨击周寿汉，既然作为董总的最高领导人为叶新田博士爆出合理化，他说什么这个是客家人的口头禅，叶新田爆出我无不妥。他补充说有时讲一些文绉绉的话无法引起共鸣，如果说得太文艺有时不一定引起回响，这个是什么论调？这个不是普通人，这个是董总最高领导人，怎么可以去合理化这种出口？到了今天叶新田本人还没有出来为他所说的这个出口做出解释也好道歉也好，反而是周寿汉一马当先的出来维护及合理化他的出口。我觉得这个对整个华文教育是一个很大的耻辱，不应该去合理化这种爆出的行为。我觉得周寿汉先生呢，最近啊是被这个左派思想影响到太过严重了。他现在开始引述希特勒的语录，说有人要企图消灭华文教育。我基本上是在上个月在霹雳州的一个华文教育论坛里面，我提到说华文教育不应该把它视作是华人唯一的资产，应该推广华文教育去其他的族群。如果马来人、印度人或者其他人更多人学习华文的话，华文成为主流语文有什么不好？但是却被他断章取义说，我说把华文去华人化，我的思想跟希特勒是一样的，要消灭华文教育。我想说周老先生，今天我们大家来谈华文教育的发展，不要对人身攻击到这个地步，连希特勒也搬出来，这个是令人摸不着头脑的事情。今天把事情把整个焦点放准，今天到底你们要讨论什么？从篡夺到变种到私立国中到现在马来文独中，到底你们今天的论调是什么？所以我希望说这个董总领导人还有很多我们觉得是比较开明比较中庸比较认清事实的人，这个时候应该要站出来制止这两位最高领导人继续的滥用董总的金字招牌来杂乱整个华人社会，尤其是华文教育，这一点是我们必须要严阵以待的。